现在给大家对比一下液压弯固机和普通的电动弯固机的区别在哪里。右边这一台的话是20液压弯固机，左边这一台是25数控弯固机。现在同时工作10次，大家看一下速度区别在哪里。大家很明显看出来，液压弯固机和普通数控弯固机的区别就这么多。